医师好啦。好，马上欢迎我们4位帅哥美女好啦医师团。今天3位特嘉宾，我们看到很多的电影呢，喜欢演那个时间无限量的，一直的回到当初的那种情境。对啊，但如果疾病也是这样的话，哇。那真是苦不堪言呐！因为一个病重复了又重复，一直来，有完没完？哎，想我怎么办？这一辈子就为了这个而困扰。今天我们来跟大家聊聊。来，首先呢是晕眩一发作，什么事都不能做。哇，这晕眩有人晕眩到会吐啊！对啊，我妈妈就会这样子是哦她会突然。就是可能不知道做一个什么动作，然后突然就开始晕眩，然后可是她真的会送到急诊的那种，然后就是好像是因为她免疫力不好，最近压力很大，所以她只要压力大，她就很害怕她的晕眩症会发作。但因为她很害怕她晕眩症会发作，她压力高恐慌了吧？像我自己就有这样的状况。你有晕眩？我有晕眩，而且我在我18岁那一年才知道的，因为我那天就是要去上课，然后一起来之后就蹦，我直接倒地，然后我大概倒了10分钟我才起来，可是那起来就是很想吐，很恶心感，而且会觉得好像世界是上下颠倒的那一种。然后因为我就想说怎么会这样，我后来去检查之后，医生才跟我说我是梅尼尔氏症，对，他说好像是内耳还是中耳的一个不平衡，所以才导致的晕眩感这样。对，然后其实这个病的话很可怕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它是完全无预兆的，然后医生也给不出我任何的原因。他说因为也不是遗传或什么，他就说你可能就是因为压力大，然后就突然间有，所以我就突然间莫名得到了这个病这样子，对，这很无解耶，这很无解啊！而且他真的是在外面，如果随时来，你真的是完全没办法的。因为我曾经有过一次，我是出国，然后那时候我在飞机上。然后我就那时候也是要去上厕所，就站起来，然后我又突然一个晕眩，我就而且我是控制不了自己的，我直接倒在隔壁的客人身上。有晕眩了，客人男的好开心啊，要再倒一次。我是直接蹦的那一种倒在他身上，我让人吓歪，然后我说小姐你该起来了吧，我真的起不来，好险！我真的乘客有遇到医生，他有备药，不然我那一趟旅程，因为我只要去工作，我那种说完蛋了，因为你出去菲律宾什么，你也没办法跟别人沟通，怎么办？对啊，好险，真的是那个医生他有备药，然后救了我一命这样。这个有药？那你没有讲，你倒下去人是清醒还是会要昏迷，会怎么样？会就是你会觉得比坐那种咖啡旋转杯，然后还加上下的天旋地转，然后很想吐。他倒的时候你碰他，他会不能让你碰，因为你碰他会觉得更晕，他就会一直吐。我没特别感觉，因为我就整个晕到一个不行，但我是听得到别人讲话的，但我没办法控制自己的那一种。对，梅尼尔氏症很讨厌啊，他到现在目前你看医学这么发达，他没有完全的知道说到底是什么原因。在临床上观察到，在一些免疫疾病的一些病人上面比较常遇到。过敏的朋友，就过敏宝宝，过敏宝宝，因为家族遗传，家里面如果有，对，所以像您就要小心一点。我家王怎么预防？你要小心。偏头痛，还是说头部撞伤，这些都有可能会发生。不过没关系，有一些状况，饮食上要控制，睡眠要作息要正常规律。像我们可能要少咖啡因，然后少盐、少钠、少辣，这些刺激性的食物都要少一点。因为它原因就是因为它在内淋巴管的水肿。内淋巴管的水肿过敏，是你只要吃咸一点，它里面可能就积水，就容易有这样的状况。所以在治疗上面，有些医生会用类固醇以外，梅尼尔氏症的药物，甚至会用一点利尿剂。或许如果我们1个月发作过1次以上，我们可能就有必要常规性的服用，先让它稳定。如果能够半年以上没再发作，那我想应该可以过关。我们其实可以再看一下哈，最近比较常见的，我们医生都喜欢把它分为中枢跟周边，因为中枢就是危险嘛，跟大脑有关嘛。你看脑中风、脑瘤，还是严重的脑膜炎，会不会要你的命？要啊。会。周边性的就比较简单，前庭神经发炎，你可能不小心一个感染、感冒之后，好晕哦，好眩哦，不过没关系，你躺在那边好好休息一下，都不会要你命。另外一个常听到的耳石脱落。它就是我们斑龟管里面的结晶石掉了，我们耳鼻喉科门诊常在做这种耳石复位，耳石脱落也是蛮常遇到。另外一个就是这个梅尼尔氏症，像我们最近有遇到有诊断一个，应该说有一个新的一个眩晕的诊断，它主要是因为他这半年来一直都在头晕，连他骑车的时候啊头转动，他只要譬如说他骑车，他只要准备要转弯右转。左转，他就会开始眩起来，他就会晕，他就会很不舒服。他这个时间已经超过半年以上。另外一件事情就是，他早上睡醒的时候，他可能会比较好一点点，但是他稍微再动2下，他会开始晕起来。重点就是只要别人稍微碰他一下、叫他一下，他就会很紧张，他就很怕他晕又发作。最后他连看东西，
他只要看到，譬如说他之前他有做菜习惯去大卖场，然后那个卖场上面架子不是一堆东西，对，他发现他开始会头晕了他看到一堆人，他也会紧张，他会很紧张，他晕都会发作，他到最后他只好靠 Uber 去帮他买菜回来，他夸张到最后，他只要看到他买回来琳琅满目的食材在他面前，他又晕发作了。他像这种叫做视觉性的眩晕啊，就你只要符合刚刚那几个状况，我们现在有个一个新的诊断叫做持续性，因为它跟姿势有关，知识性、知觉性的头晕。但是这类的朋友是因为他可能会跟他的精神压力有关，所以在治疗上面，我们就用一些抗焦虑的药，我们就会用一些血清素增加体内血清素的药物，那另外协助他做一些前庭平衡的一个训练，来改善他的症状。好好训练之后，大概2个月，他的症状就没了。他如果搬到那个穷乡僻壤、没有人烟稀少的地方，完了鸟叫声可能会干扰到他。蟋蟀叫声，还要戴耳罩，为什么会发生这样？我顺便提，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状况？就是因为他之前曾经有过耳石脱落。这类朋友他可能发生过后，他的前庭的敏感度会变得非常敏感、非常敏锐。你只要一点点状况，他马上就引起他一个眩晕。那很多人都会以为是身心科的问题，其实不是，它是一个功能性的问题。其实眩晕跟你的血色素贫血很有关系啊。我们临床很常遇到，就是所谓的那种缺铁性贫血或地中海型贫血，然后再来就是姿势性低血压。那可是这些东西除了你的铁质你要补充血以外，其实最主要我们每次都讲，好像医生一天到晚在叫你要做运动，其实这个真的很重要。其实梅尼尔氏症它在某种程度上来讲，它就被视为有一点像是过敏性鼻炎。像刚才那个有提到，就是说有这个所谓内耳淋巴水肿的一个问题。过敏性鼻炎是怎么样？其实常常也是鼻黏膜水肿起来，你就刺激到就会那个。所以当你有一个很好的休息啦、睡眠啦、营养的一个习惯、运动的一个习惯的时候，它这个代谢循环就变比较好，你自然这个就不会那么水肿，那你的这个眩晕就会改善。其实一般来讲，眩晕除了我刚才讲的那以外，还有血脂过高也会。那他因为是我高血脂、高血压的一个老病人，一来就冲进来说，我这一次一定要动手术。他说他已经连开车都没办法开。他开到那个就是开到一半的时候，他必须赶快旁边停下来，然后一旦发作的时候，他整个东西是在晕的，他很怕他哪一天开始发生车祸这样子。那实际上呢，帮他测量这个血脂跟血压，其实是到正常的一个范围。那后来呢，因为他又讲说，他有一点耳鸣，然后有一点听力减退，听起来会不会长脑瘤？帮他做这个断层也没有。然后呢，在会诊耳鼻喉科，像威斯耳鼻喉科也没有什么耳石脱落的问题。那这种一般就会被归类为梅尼尔氏症。那梅尼尔氏症除了我们刚才讲的以外，它就是必须要有一点适度的一个运动的一个习惯，而且补充适度的一个综合维他命、维生素的一个东西，它会让它的状况减缓。那另外一个我就有说过，它也有一点点像是过敏的这个状况，还有刚才吴医师提到水肿的状况，所以给予一点利尿剂跟这种抗组织胺的状况，2周之后它整个状况就稳定很多。那所以实际上来讲，这个东西就像无限循环，当你饮食作息又变得比较差一点的时候，它可能就给它开。我自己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啊。我以前小时候我过敏性鼻炎，我在打篮球的时候就没有，有一段时间没打篮球的时候可能就发作。那我们如果女生像我们很喜欢泡澡，然后有让她流汗，这样是不是也可以改善？其实你们都是想用被动式，泡澡也是流汗。泡澡不会长肌肉。我们现在非常讲究代谢这一门，非常讲究肌肉量的问题。你泡澡会增加循环没有错，但是你肌肉量不会增加。那其实像最近新闻也有报道，就是 Justin Bieber 萧贾斯汀，他最近也是有半部就是颜面麻痹、眼瘫的情况。那其实蛮特别，他其实一开始也是以这个晕眩来作为表现。为什么？对，因为他就是其实他有当时有罹患了带状疱疹。那这带状疱疹呢，长在他的耳朵附近。那其实长在耳朵附近的带状疱疹都要蛮小心的哦，因为它可能会进而去影响到我们的颜面跟前庭神经，那就会有这个就是像是耳鸣啊，或是晕眩的症状出来这样子。对，那所以其实萧贾斯汀就是这样的表现。所以其实当我们带状疱疹就是所谓的皮蛇长在我们耳朵附近是要非常小心的，可能会有这些并发的情况。我们再看还有哪些啊？久咳不会好，一开口就咳嗽。因为特别是现在是大家疫情期间嘛，然后现在其实确诊的人已经有将近300万了，所以我这个经验真的很想要跟大家分享，甚至我想来问一下乃哥，确诊完然后我都转阴性喽，但是我的咳嗽也一直没有好，就会觉得喉咙很干痒。乃哥你会不会？
我在节目讲过，我确诊前跟确诊后，我觉得身体比以前更好。天选之人。真的啊。但是我的状况不太一样，就是我在确诊之后的前3天，确实喉咙很痛，会一直咳嗽。但是即便我已经没事了，但是我还是觉得我的有症状，然后那个黏膜变得比较薄。所以呢，我即便已经转阴了，我还是每天早上起来第一件事就是要先咳嗽一下，要先清喉咙，就会心里的压力就会觉得，哎。我到底真的好了吗？会不会好？我真的好了吗？还是这个后遗症会一直长期在我身上？然后呢，你也知道确诊会隔离了10来天嘛，所以一旦可以出去的时候，就是想要先好好的吃一顿。然后呢，我吃到那些只要是辣的、口味重的，或是胡椒撒多一点的，我一吃也会这样，很容易就想咳嗽，而且那是我的声音一直没有回到我原本的状况，那我就。自己再去看中医，然后去给中医把脉调理一下。那中医师就跟我说，你这个是确诊的后疫情后新冠的症状。对后新冠症状就是说我们会比较上火，然后会比较虚，然后需要吃一些润肺调理身体的药。所以我就再乖乖吃了7天的中药，什么去降火啊、润肺，才慢慢把自己喉咙的黏膜整个状况调理回来，然后恢复到我真正觉得自己很健康，走到哪里都不会动不动想咳嗽。可是呢，我现在身上就会随时准备3宝，在我的包包里，我会准备喉糖、喉咙的杀菌喷雾，还有那个龙角散，就是一旦有任何想要咳嗽的感觉，先吃再说。哎，那我就很需要，你知道有时候一咳停不下来，而且医生说咳嗽是最难好的。对，然后而且会很担心人家觉得你是不是怎么了？你是不是拿别人的快筛来上节目？很敏感的。对，那因为我想现在其实确诊跟已经确诊完的人很多，我觉得之后还是要靠中医去调理一下，就是你不要以为转阴了就没事了，其实你的喉咙还是有受伤的。我等一下来回答一下那个韩竹的问题啦。那我们先讲一下这个慢性咳嗽哦。慢性咳嗽的定义就是大于3个礼拜的咳嗽叫做慢性咳嗽，然后前几大原因就是鼻涕倒流、气喘、胃食道逆流跟我们的呼吸道感染。那其他像是慢性肺阻塞啊、支气管扩张啊、肺纤维化等等是比较其他的原因啊，少见的原因。好，那我们就主要讲一下这个呼吸道感染哦，尤其是那个 COVID-19 这2年大家都深受其害嘛，尤其是这次 Omicron。像这种啊，通常他的描述都会是他就是一直咳，然后他会觉得我烧也退了，我痰也变少了，然后我鼻塞流鼻水都好了，喉咙也都不痛了，然后怎么就一直干咳？而且这种干咳啊，他会形容常常会是喉咙痒痒的，好像有卡痰，可是怎么又咳不出来，或者好像有异物感，或者就是 K 的这样子。那回到我们门诊啊，我先跟大家说，我们照 X 光片，我们一定会照张 X 光片，99.9%都没有怎么样，呼吸音都正常，那血氧浓度都正常，都正常哦。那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呢？主要是因为我们在，尤其像 COVID-19 这次的 Omicron， 主要都作用到我们上呼吸道，尤其是咽喉这个地方，它会让我们的上呼吸道的上皮黏膜会受伤。那受伤的时候，我们的神经就会变得过度敏感，所以这种很敏感的时候呢，你稍微一点刺激，你甚至连气流通过的时候，你都会想咳嗽。那吃辣的、喝冰的，那当然就不用说了。一定会是，对。那它又因为它跟交感、副交感神经有关系，所以你在副交感神经兴奋的时候，其实会比较想咳。所以这种常常描述会是你休息的时候，或者在睡前最咳。大家可以感受一下，专心的时候，或者是你很认真在做某件事情的时候，交感神经兴奋的时候，常常不太咳。那这种咳嗽怎么办？最重要的是要避免刺激的东西。所以刚刚讲的。茶、咖啡要少喝，酒不能喝。酸的、甜的、辣的、油的，还有冷的跟冰的要尽量少吃。那都不要吃啊！生命总是会找到出路了，所以你一定有东西可以吃的，不用担心，好不好？然后请你要多喝温开水，因为温开水这件事情很重要，它可以让你的唾液变稀，然后量变多，它会盖在你受伤的黏膜上面，你会比较湿润，那你的神经就比较不会这么敏感。还有讲话的时候要尽量轻声细语啦。不要唱歌，不要吼叫，让这个地方多休息。可以的话，把口罩戴起来，尤其在吹冷气的时候，不要让你吸进去的空气是干冷的，让它尽量是温暖潮湿的。睡觉如果需要戴的话，其实你可以把上面的口罩上面那个把它拉正平的，就是我们只要还要戴口罩，就是因为有时候睡觉会开冷气，对，所以你有时候你就会开冷气会更干，很难睡，更不舒服。有时候医生到我们都会开一些止咳药或者是咳嗽药水给你，像那甘草药水有时候蛮有效的，你一次不用太多，一次5cc就好，请你含在喉咙里面，含个15-20秒钟，它有些局部麻醉的效果，它会让你喉
喉咙会舒服一点。甘草真的还是不行，其实可以去买像什么八仙果，或者是喉糖有时候太甜了，它其实就是让你唾液分泌变多，然后你就会觉得比较舒服一点。然后你觉得几次比较好，那你就会慢慢越来越好。这个需要一点时间，有时候1-2个礼拜，甚至2-3个礼拜慢慢复原。大概就这样。我自己一个60岁的一个女性，然后呢一直有咳嗽的一个状况。那因为在这个疫情期间回来看的时候，其实他们来看诊，病人也怕，常常约了之后有时候就没回来。有时候呢是我们门诊呢就是会有一些降载的一个状况，所以这个60岁的女性呢就咳了大概2-3个月。那咳了2-3个月之后，终于这样拖拖拉拉，然后到我的门诊的时候，确定是没有这个新冠疫情哦，筛检都没问题啊，就有可能有胃食道逆流的状况。然后呢，就帮他说，你要做胃镜。做完之后，真的有胃食道逆流第2级。那我那时候就想说，好，那我给你开胃食道逆流的药。结果呢，隔了1个礼拜回来，他说，医生你开的药弄中完全不好，完全都没有。这样就代表他应该有其他的一个因素，因为之前就照胸腔 X 光是没有问题的，所以这次我就决定帮他做甲状腺超音波。结果发现他甲状腺里面有一个4点多公分的瘤，然后是往内长的，往内长去刺激到他的那个气管，所以他就变成一直有一个咳嗽的一个状况，而且旁边的一些淋巴已经有一点点那个感觉有点肿大这样。那后来帮他穿刺真的是一个甲状腺癌，那后来就帮他手术处理完，真的开完之后他咳嗽就好了。对啊，所以有时候它会有很多不同的原因，那不要万物万病只指向新冠状。是啊，是的，是的。临床上我们很喜欢把我们的咳嗽大概分成2大类，干咳跟湿咳。没有痰的话，我们这种干咳，可能临床上比较常见的诊断可能会跟胃酸逆流有关，会有些气喘，像我小时候就气喘，有些气喘有点痰，但是大部分咳到最后它就是痒，它就是想要咳掉，但是它气管内径变厚，咳不掉，它就是干的。那另外啊，肿瘤。刚刚有提到，还有一个药物，像比较有名的是高血压药，吃了之后很容易造成这种慢性咳嗽的状况。还有痰的部分，顾名思义，像新冠肺炎嘛，肺炎，还有一些感染的问题，像我们鼻窦炎一直在鼻涕倒流，还是要过敏，鼻涕倒流刺激到喉部，还有有痰。另外心脏衰竭，因为血打不出去，在肺部里面积水。我这边也分享一个反射性咳嗽的案例，之前有一个40岁的男性。他也是久咳不愈过了，他来的时候也是非常困扰，因为他在餐酒馆工作，他又在外场，那你想想看，你在餐厅这种疫情期间你咳嗽，客人嚇死，员工嚇死，老板也嚇死。来的时候，我们当然第一件事情先去照个 X 光嘛 ，X 光也没事。那耳鼻喉科最喜欢的就是伸喉咙，你就吞个内视镜看一看，也没什么特别的问题。鼻腔也还好，好吧，那就看看耳朵，你看哇，2边都好大的耳垢。我说你耳垢怎么那么深啊？你都没有想过要怎么处理？他说没办法，因为他在外场，他要跟内场联系，他就要戴耳麦，对，靠这个耳机去这样联系。而且外场实在太吵，它越压越深，要把那个耳垢它原本是油性的，越压越干。我说好吧，那我先帮你处理一下，碰一下，准备要夹出来，他马上就跳起来，然后一阵狂咳，差点把耳膜弄破。那时候我心里面就有底了，发炎，原来他这个咳嗽。跟他的耳朵的反射有关联性。我们耳朵的后壁，它有一条迷走神经，迷走神经这条神经很特别，它从头到胸部到腹部都有。它有一个连接，就是你只要在耳朵上面碰一下，你大脑就会告诉你一个讯息，你喉咙有东西，它会释放这样的假讯息，然后你就想要把它咳掉。我只要告诉他不要再用这种深入型的耳机，他后来改成那种小蜜蜂型的罩着，他就没事了。很特别吧？这就是反射性的咳嗽。我们再看看还有什么问题？嘴破一直来，时间一到就破掉。像我的话，我只要就是抵抗力一差，然后那一阵子如果特别忙，然后压力一大，我的那个疱疹就会长出来。而且我这个是一直反复发作，然后都是在同一个地方。然后它一开始就是会有一点点。我只要觉得我的嘴角有一点点刺痒痒的，我就说啊，完了，隔天要长水泡了。果然就长了。可是有时候我会真的不小心，就是可能吃东西的时候弄破，隔天就会开始像一串葡萄这样，连就长。对，那因为我自己已经非常习惯，就是我只要抵抗力差就会这样，然后我就会自己会自备药膏。那就有一次是我儿子。大概在2岁多的时候，有一阵子他就是一直在流口水，然后他就说他肚子很饿，吵着要喝奶奶，然后我就泡了180给他，也没喝完，喝不到20、30他就不喝了，然后我就很生气，可是他又那边哭，就说我还是很饿，可是他就是那个奶又不喝，然后2、3天就这样过去，我想说他也没这样，后来发烧了，要带去看。
医生就检查嘴巴没事，但有一点微烧，他就说那可能有一点点小感冒这样，所以就开了一点感冒药回去给我这样。后来一直到第5天，他的嘴巴这边就是开始有一点点红疹。然后有破，然后我就开始担心会不会是什么手足口病。我就看手，哎，也没有，怕是肠病毒。肠病毒也没有啊。把他嘴巴打开，我终于知道为什么他奶喝不上，因为他嘴巴里面都溃疡破掉了。然后后来有一次我就碰到柚子医师，就我说，哎，我真的碰到这个问题，可是我一直都无解。然后我就自己上网 Google，我就说会不会就是这个疱疹性齿龈炎？我就这样给他看，他说是，他就说你们家有没有人得疱疹？就是你，就是你本人。然后我就说，对啊，就是我啊。他说这个有可能就是你们可能爸爸妈妈在喂饭的时候可能共用汤匙，然后那个疱疹病毒呢就透过你们的餐具就传染给小宝贝了。他说还好啦，那个退烧其实他活动力都还好，他现在就是吃那个热的他没办法吃。我想说难怪他奶没办法喝，因为嘴巴痛。然后他说你就那个冰冰凉凉的都给他吃啊。我说哦好吧，那就布丁，好冰淇淋任你吃，吃得好。其实是弥补自己的错，有没有？我说对不起，是妈妈传染给你的。像这种疱疹性的齿龈炎，它是第1型的单纯疱疹病毒感，所以很容易就是，譬如说，隔壁的邻居的小孩好可爱，你就给他亲一下，他完了，哦，这也不行，隔天嘴巴破啊，就找你妈妈。我之前就遇到一对年轻男女啊，女生啊，她耳朵长疱疹，后来我也就是这样飘一下，发现她男朋友嘴巴这边也长疱疹。对啊，所以这个东西很讨厌啊。原则上，我们在临床上，我们针对这种嘴破，我们还是大概会朝几个原因、几个方向来想。第一个就是物理性的损伤，吃个东西不小心就被食物刮到，对不对？还是咬到。第二个就感染，像刚刚美玲姐提到这个就是感染。第3个就自体免疫的问题，如果说是压力的问题啊、体质的问题啊、熬夜的问题，就有可能造成它反复溃疡，像红斑性狼疮、贝希氏症这种罕见的这种疾病。另外一个就是肿瘤，像恶性肿瘤，你只要嘴巴破皮超过2个礼拜以上，你没处理，你就要担心会不会舌癌啊、口腔癌，这都要非常小心。另外饮食失调，我这边就分享一个案例，我之前遇过一个40岁的男性，他本身是工地的一个营造工人，烟酒槟榔，他们不离身以外，还有一个东西药酒，他一直都有这种嘴巴破的问题。那老板当然会担心你会不会口腔癌，因为他们之前有个员工就是这样子口腔癌出问题，就说你一定要去看医生啊。他因为痛，他平常都会吃便当，便当又非常油腻，后来因为怕痛，他就不吃那个便当，最后怎么办？他还是要能量啊，他就靠喝药酒当能量，这才是办法。后来熬不过老板的叮嘱，他就最后还是来门诊看，一看哇，整个嘴巴乱七八糟的。然后我们大概就是从前面把他整个病史把他问一下，看一下，这确实不像是癌症。然后当然还是要叮咛他，就是饮食均衡，然后刺激性的食物不要，刚刚医生有提到，郭医师有提到，什么都不能吃，咖啡啊、茶啊、辛辣、油炸、甜的。讲完之后他也崩溃，他什么都不能吃。后来我就帮他做一些维生素的一些检测，后来发现他 B12，他的维生素 A、D、C 等等相关的。包括我们的微量元素锌都不够，所以这个时候我就提醒他，你不能再喝酒了。然后开始我们帮他补一些营养元素，高单位的锌。后来治疗大概1个月之后，他就再也没有破皮的状况了。至于酒瘾呢，我当然是希望他停掉了。对，不过我想他如果再喝，一定会再反复。改低浓度的喝。啤酒也是趴，也是很可怕。我自己是一个60岁的一个男性，他6、7年前我开过胃癌。那时候开过胃癌，其实一般癌症追踪超过5年就视作一般人，他就没有什么特别的一个问题。那大概第7年的时候，他就临时很紧张的跑来找我说，他嘴巴现在破了好多的洞，然后呢吃东西进食都有点困难，会不会有什么问题啊？因为最近刚好他的朋友又因为口腔癌走掉这样子。那我们把一打开，哇，真的是嘴巴都是大概10几个溃疡在那边。好，那时候我们就帮他抽血的时候，发现他也有贫血。那这时候马上就知道为什么，因为一般你动过消化道手术的病人，你又发生贫血的状况的时候，常常是跟维生素的一个摄取不足或流失过多有关系。那因为其实他当初刚得胃癌的时候很恐慌嘛，所以呢前面的刚得完胃癌那几年呢，叫你补充维他命你也乖乖补充，然后呢叫你要戒烟戒酒你也都非常的遵守。那等到6年过去之后，觉得我搞弄后啊，以前给他搞弄后啊，就开始慢慢的高肥嘛，然后交际就开始恢复这种坏的习惯，烟酒的这个习惯。然后呢，本来跟他说
动过胃癌的这个手术的时候，你应该每天要乖乖补充综合维他命，他也不补充。所以一抽出来数值就是变成维生素 B12非常非常的低下。那后来我们就是帮他补充这个维生素 B 群，然后呢再来请他那个烟酒，不是叫你完全戒掉，但是请你开始减量。结果2周之后，他的溃疡就只剩下3个。那这样子你就可以知道说，他跟那个其他的这种所谓恶性的疾病比较没有关系。那为什么医生每次都会跟你说溃疡的时候，尤其是溃疡或者 B12或者是 B 群匮乏的时候，你的烟酒要戒，因为烟酒它会一直把你体内的，尤其是 B 群维生素以外，它会把 B 群大量的洗掉。所以你会发现，就是说有酒精中毒的病人，他有时候已经喝酒喝到酒精成瘾，你会发现有一些戒断症状的人，那要补充大量的 B 群，原因它是就是在它的本身 B 群早就被它洗到已经完全失衡的一个状况。所以才会请你们就是说，能不碰烟酒就不要碰烟酒。真的不要碰，又不得已要碰的时候，你一定某些的一些维生素 B 群或综合维他命，你一定要补充够。那再来就是大家都会问说，到底什么样的一个溃疡，我就非得就医不可？因为现在台湾太方便了。那我常给病人的卫教是说，当你发生口角溃疡或哪里溃疡，你真的涂了口内膏，你涂了2天左右，你真的都没好。那也都没改善，你就应该要就医，因为有时候它有一些潜在的问题就在那边，你自己靠你自己家里的状况你是没办法处理。我自己是分享这一个案例她是一个30岁的女性，然后她是因为肺炎住院的，然后我第一次去查房的时候，她就跟我说，那郭医师啊，我有个问题，可不可以麻烦你？他说我那嘴巴一直会破然后里面常常会长霉菌。那他之前曾经有去看过中医，想说是不是火气大，然后调理看看没有什么效，然后去诊所也拿过口内药都没有效，然后甚至被转到家医科医师那边看看有什么会不会有什么免疫的问题。那我那天想说，天哪，这个对胸腔内科医师会不会太难？我正在想说，那我到底要找什么会诊的时候，我先知道原来是要找耳鼻喉科跟外科医师会诊。然后我想说没关系，那我就先听听看好了，至少先装个样子嘛。不是装个样子，真的听然后听听看，听到有在呼的声音，那我就问他说，你有气喘吗？因为我们从云端药历啊，从病历完全都看不到。他说有。那我说那你有在治疗吗？他说我都拿我哥来吸，因为我哥每次去拿他都不吸。对，然后我就请他就拿出来就表演给我看。那其实我们看到他那个是拿一个很好的吸入剂，是含有类固醇成分的吸入剂。然后他吸就这样子。那其实那种喷雾它是慢慢吸，而且吸完是要漱口的。对。那我们就问他说，那你这样吸错就算了，你有漱口吗？他说要漱口。我说你哥没教你哦，那我哥怎么会知道？对不对？所以这个其实就是它的原因是因为那个类固醇因为它吸的方法的关系，所以它一下子那个类固醇全部都冲到嘴巴里面，它没有吸到里面去，然后它又没有漱口，所以就沉积在那边，那我们的抵抗力就会变差，就长霉菌了。然后后来就卫教了一下，然后调整一下，还好它就好了。然后想说，那下次我知道了，这种状况真的不行的时候，我就找2位，下次知道。好，我们再看看还有什么皮肤状况多，超难断根，好不了。对，我们今天讲的都是一而再，再而三，反反复复的，对不对？痒那种也是很痛苦的。是。这个我也很有困扰，因为其实这2年我们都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戴着口罩嘛。那这2年的生活呢，其实工作压力还是很大，然后呢又会熬夜，然后呢后来我嘴巴附近就嘴角附近很容易长一些有的没有的东西，然后又戴口罩把它闷起来。那结果久了之后呢，你长东西你去挤或干嘛的，就会很容易让你脸附近的皮肤变得很暗沉，然后肤色就不均。口罩戴的是美女，口罩拿下来。然后呢，我就那时候前阵子看到那个孙艺珍结婚的新闻，我想，平平大家年纪也都差不多，平平也都是小姐姐，为什么你看她结婚度蜜月，整个人状况非常非常的好，对不对？对。然后我就研究一下孙艺珍她平常的保养方式，那呢当然就是内服外用嘛，除了有很好的运动跟生活习惯之外，她一定会补充胶原蛋白。然后我就想说，那它补充胶原蛋白，我们也要，对不对？然后我就找到了一款，它是韩国美容中心的专用配方，而且呢，就是叫做孙仙胶原饮。像这样子小小的一包，而且呢，它里面是有韩国专利的双生胶原在里头。因为其实胶原蛋白你要把它吸收到身体里头啊，你就是因为我们年纪女生到了25、30岁之后，
都是一种断层跳崖式的这样胶原蛋白往上流，跳崖式的降落。对，我们是爱的迫降，然后我们是胶原蛋白的迫降，还到地底了，所以一定要喝起来。那我研究了一下它里头的成分呢，它用的是鱼的胶原蛋白，它跟鱼的胶原，它跟牛啊、猪啊那些我们传统想到的，它的等级又更高了。不管呢是它的吸收啊，还有它的效果都会更好。那大家讲到鱼的胶原，一定会担心有鱼腥味，对不对？不用担心，我今天有带来给大家喝，大家一起喝喝看。直接开了，然后即开即饮吗？很好喝，甜点吗？它里面有红石榴的成分，红石榴本身是一个非常好的、还蛮好喝的圣品，蛮好喝的，酸酸甜甜，对不对？有点酸酸，我最喜欢有点酸酸的。女生喝了一定喜欢，你看连奶哥男生喝了也都觉得很好喝，蛮好喝的。那它所以它补充的方法也很简单，就是每天呢你就喝1包，因为它太好喝了，所以你也不会忘记，还会觉得啊今天好想喝，早上起来最想喝，然后呢就把满满的胶原蛋白、双生胶原都直接吸收到你的身体里面去，就是它的分子要够小才能够完全的吸收。那它的呢是1000道尔顿。它1000道尔顿是非常非常小的分子，它可以确实的吸收到身体里头。而且刚刚奶哥你说很好喝的原因呢，就是它里面有红石榴的成分。难怪我刚刚以为是蔓越莓，然后酸酸对，甜甜，就是酸酸甜甜红石榴这些对美容保养都是圣品。是。那另外呢，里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成分叫做玄米赛洛美。那玄米赛洛美它也是可以让你的皮肤呢能够维持在一个保水度很好的状况，所以呢，像我自己喝这个孙仙胶原饮，大概喝了1个多月下来吧，就是你不管是气色啊，或是光泽度都有增加，然后也就比较没有那么暗沉，而且像我这次来录影的时候，我遇到的是那个好久不见的化妆师，那化妆师帮我上粉的时候也说，哦，我以前看到你就觉得很累，因为你的粉要打得特别厚，今天你的状况不错，妆比较好上，是不是？就是我觉得。旁人给你的反馈是最真实的，对，我觉得这个东西真的是可以带给美玲、带给以薇、带给大家都可以。哎呦，太好，太好！真的，其实胶原蛋白它其实负责我们就是这个弹性很支撑很重要的一个物质这样子，那跟我们的保水度有很大的关系。那其实胶原蛋白就像刚刚韩主说，它其实会随着年纪慢慢的增长，流失掉，慢慢流失掉。但是在20岁就开始，你看外国女性大概20岁以后。就会开始失去一点美丽的感觉，没听到。好，那大概在25岁以后就会开始进入流失的高原期。那直到40岁的话，其实脸上的胶原蛋白跟18岁的时候含量可能已经不到1半了。对，不要紧，很惨。好，所以我们脸上一些大大小小的皱纹呐，都是因为胶原蛋白还有水分的流失，造成这个皮肤塌陷所造成的。所以其实胶原蛋白的补充是对我们来说是蛮重要的啦。对。是。那在这胶原蛋白的服用上的话，的确建议是要到这个分子比较小的部分，因为分子比较小的话，我们吃进去的话呢，我们身体去代谢和耗损的几率就比较小，那利用率就比较高，这样子。对，那刚好提到就是1000 Dalton 1000道尔顿的概念的话，那如果我们用实体的大小去想象的话，就像是一般的乒乓球，那1000 Dalton 大概就像珍珠一样，这样比较迷你的大小，所以的话我们吸收率会比较好，这样子。那刚韩主也有提到包含了这个赛洛美，就是 ceramide 的部分，那其实就是我们常所说的神经酰胺，那可以在我们的这个表面呢形成一个很棒的保护膜，防止水分散失，然后去维持还有调节我们皮肤的含水量这样子。对，那再来的话呢，还有提到一个成分就是红石榴的部分。那红石榴大家都知道是很棒的养颜圣品这样子，那呢它含有很棒的花青素以及丰富的维他命 C， 都可以促进胶原蛋白生成这样子。对，所以让我们可以养颜美容，然后呢长保就皮肤的健康。真的，你看我就太晚认识，因为看我们胶原蛋白流失就算了，然后这个把年纪还长那么大的痘痘。我还有照片，你知道我每次就是那种生理期，就是那个，哇塞，还有脓哎，你很清楚，我跟你讲，我很不想，然后我每次就是我只要有那个要，比如说要定妆、拍戏，我就是给我长这种宇宙无敌超级大痘痘，我真的很生气。黄真的看到我就说啊，要求这是怎么，我这个怎么这个想要用
很凶，他就是看到我，他也不敢说什么，他就说这个最近压力比较大哈，对，压力比较大哈，然后我就觉得很困扰我，我真的没有办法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然后像那种急救的话，像这种比较有脓的，我只能就是去皮肤科诊所让医生打那种局部注射，让它马上消。然后消完之后，要不然就是去找那种我认识的，就是功力比较好的老塞帮我清粉刺。真的急救我只能靠这几招，就是隔天你至少你上妆还是平的，就是不会对化妆师不好意思说很难干，最近对不对？很辛苦这样子。对，要不然以前年轻的时候，医生还有跟我说，你还是你要去检查，因为他们长额头就说你睡眠不好啊，长这边就说你的妇科不好啊。可是偏偏你去妇科，你做任何检查，血液报告也都正常，然后你的那个什么雄性荷尔蒙也都 OK， 也没有严重到要吃药干嘛的。然后说那还是你要吃叶酸。然后可是我之前吃过一阵子叶酸，又干到不行，可是后来有备孕又不能吃，然后我就觉得好像也没有必要，因为这2颗大痘都吃到叶酸，然后我就觉得很烦，而且你现在长那么大，大家还会担心，这是猴痘吗？吓到，没关系，现在医学那么进步。美玲跟韩竹丹在脸部长这些痘痘就已经快疯掉了，但是一般的民众他如果是长痘痘，而且是长全身的，他大概就更受不了。而且其实很多时候他必须有一个把源头处理好才能够解决。我一个20多岁的一个男性，他其实主要来，他说他全身的痘痘每次都一直长，然后长得都很不容易好。他其实是一个140公斤的一个男性，所以一来的时候呢，其实身上还带着一些气味。那大家要知道，就是说，其实当你有体重过重的一个问题，尤其是像他140公斤到病态性肥胖的时候，你的这些毛孔也很容易出汗，出汗之后里面会有一些干掉，会有一些盐啊沉积，然后呢还有表皮有一些细菌，它有时候尸体在上面，它就会散发出一些很不好的一些味道。然后呢，再者呢，这一种病人呢，他除了就是说体重过重，除了我们刚才讲表皮问题以外，我们常常抽血就会发现他体内的一个过敏反应，还有发炎反应都会比一般人来得高，所以就会导致他整体的状况变得很不好。他因为他是想看皮肤的问题，但是我明明知道他应该就是要减重，但是我还是只能先跟他你适度的控制体重，然后呢我就开个药膏给你擦，特别有痘问题，他全身这样子数百颗这些痘痘，其实开完一罐给他一次就全身就擦完了。后来呢还是跟他讲，他还是得正视自己的问题，即便他还是没有糖尿病，没有高血压。但是他还是要想办法做减重，而且他的减重是不能就是说像我们让他运动饮食慢慢来这样子，因为他其实他的状况真的太早了。那后来呢，反正总之商量之后去做了一个所谓手术的一个介入。那后来140公斤到90公斤的时候呢，其实他那些皮肤的症状就不药而愈。所以有时候我们会说，肥胖是有很多疾病的一个源头。所以有时候你一味的去追求旁枝末节的治疗，你没有把源头处理好，其实神仙也很难医啊。对了，肥胖本来就是一个万病之源呐。我之前都没有长过湿疹，然后我知道去年那个疫情不是很严重的时候，我不知道可能是有内分泌失调还是压力太大，我就开始长湿疹。然后一开始的时候就只有脚踝只有一点点红红的，可是它后来越严重，就是一直会扩散。我原本只有一点，它整个扩散到我这边到这边来，然后它的皮就颜色也会变成黑色的那一种，就真的变色。我想说怎么办？我是不是得了什么皮肤病啊？然后我那时候先看了第一家医生，然后他就跟我说，你这个可能擦个几天药就会好了。他说那你再多抹一些乳液会让它更快，可能因为皮肤太干之类。可是我那时候看了2、3次都一直看不好，我想说怎么会这样子？我就想说那我换另外一家医院看好了。结果换了另外一家之后，那医生跟我说你千万不能擦乳液。我想说怎么会这样子？因为上一个医生叫我要擦乳液，我还特地去买了那种很保湿的乳液，而且我那时候原本只有左脚而已，然后我后来就扩散到我连右脚还有手都开始有湿疹。我想说天哪，我是不是得了什么重症，一直好不了？对，霉菌之类的。我说怎么会这样一直好不了？然后我那一次就是那个医生，因为那第2家看的那是比较有名的，所以我说好吧，那我听看这个医生好了。可是我那时候严重的程度，但我也是看了大概
4次，我快1个多月我才把它看好的。的确，因为我有湿疹，那我湿疹是长在脸上，然后医生是直接跟我说，就是先不要擦任何的保养品，就是单擦薄薄的药就好。可是我擦完药之后呢，我又开始复发，我就一直反复。后来我找到一个原因，是因为我有一阵子买了一个按脸的，然后那个按脸呢，它可以热的，也可以冰的。然后我觉得用热的很舒服，我就一直用，然后说这样可以什么很可以吸收。然后那个有好像强调它很热，有30-40度的那种。哇塞！对，然后我就觉得很舒服啊，这样。受伤的。所以它因为那个它诱发，就是我会长那个痒痒的，就是会一直在长湿疹，所以它就会一直反复的长。我们稍微先解答一下以威的问题。这的确就是说，其实皮肤如果我们有湿疹啊，到底要擦乳液？其实只要说我们皮肤的湿疹的话，还是要治疗啦。那乳液的话，其实再状好一点的话，给予乳液有一个好的保湿状况的话，给乳液是好事这样子。但是如果你有疾病的话，的确还是要给予药物，就说这两个东西要并行。如果你做其中一样，你可能就达不到治疗好的终点这样子。那我本身的话也是会有一些就是很难治疗湿疹的一个案例哈，像在诊间有遇到一个就是50岁的男性啊，然后呢他呢很常在脚部就很严重的长一些小水泡，很痒的小水泡，还有脱皮的情况。那只要每到夏天的时候，他就说完了。为什么？因为他只要一长小水泡，就痒到不行，痒到半夜睡不着，就白天工作其实也常常就是很不专心这样子。对，那也有脱皮的情况。那我就来到我诊间，我就帮他诊断他脚部这个水泡是一个汗疱疹的问题。那其实他有脱皮的情况是香港脚的情况。那其实这两个疾病就是汗疱疹这个发炎呢，跟这个香港脚这个感染是常常共存的一个疾病，这样子。对，那为什么会常共存呢？那因为其实我们知道香港脚是霉菌的感染嘛，对。那霉菌的感染呢，它呢其实是外来的感染体这样子，所以我们身体会去 fight， 会去抵抗它。那抵抗的时候就会就产生比较强烈的一个发炎的反应，所以进而我们汗疱疹这样发炎的情况也会一起恶化，所以这两个东西要一起治疗。不然会一直反复的发作，不会好这样子。对，那像这样的病患呢，我就会先给予他这个类固醇的治疗，把他发炎压下来，然后再把他的就是霉菌感染香港脚部分治疗完毕。那大概经过1个多月的时间，这样治疗他就 OK 了，就不会痒，再也不会有睡不着、痒到睡不着的问题这样子。对，那接下来我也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我们这个夏天很闷热很常见的这个就是皮肤问题。第一个就包含了就是这个皮肤的发炎，就是汗疱疹。那其实汗疱疹跟汗没有关系，跟疱疹也没有关系，它是很单纯的一个皮肤的发炎，一个湿疹的问题。那很常发生在就是在手啊、手掌侧、手指侧以及脚侧。那我们在治疗上的话，就会给予类固醇去抑制发炎以及抗组织胺是止痒的部分。那这个部分呢，就是细菌感染。我们常见就是毛囊炎。这很困扰喽那尤其是男女生都会那尤其像刚刚就是那个陈医师有提到，就是肥胖的人也很容易这样子。对，那很常见就是在这个胸背啊，还有屁股的地方很常见那一开始我们常会给病患这个外用的抗生素。那如果会痛的话，我们要给他一个消炎的药物这样子。但如果严重一点，可能就会长疔疮了很大的一个深部盲炎，会超级无敌痛，可能没有办法走路，或是那种一跛进来说，医师我。这里昨天我没有办法，我今天没有办法坐下来。我以前对超痛的。我以前就很糗，我以前就真的因为毛囊炎，然后长在屁股，然后去挤过。对，真的太痛，真的没办法，因为没有男生一跛来找我，坐立难安，然后一跛，然后走去诊间，然后就是趴着。我觉得你还好，我跟你分享我的更糗。我曾经就是女生不是夏天都要除毛吗？那我就是给别人除毛之后，然后我不知道是因为他的那个没有消毒好还是怎样，我是在三角地方，然后毛囊炎。糗啊！然后我就给医生看有多尴尬，你是个男医，好尴尬，不行，还是要挤，还是要尴尬。你听完之后我觉得好一些。哪里不长那里？尴尬。那如果是这么严重的这毛囊炎和疔疮的话，就要吃口服的抗生素这样。对。那再的话，另外一个很常见就是霉菌感染那像是香港脚、汗斑啊都是属于就是霉菌感染的一种这样子。那我们就会使用到像是最常见就是还是外用的抗霉菌药啊。那一个很重要的点就是，请大家在擦药一定要擦到至少2周以上，因为太多病患都拿药
回去3天，养了就算了，没关系，放旁边不擦了。对，然后1个月后，他说医生，我那你卡瓜呢？都一直脱皮，又这样起水泡，又痒又臭。家里就是爸爸妈妈都很喜欢乱拿药膏擦药，或者是自己当医生，然后就觉得说哦，那个小宝宝屁股就是红屁股嘛，然后就随便拿一个药膏擦，结果屁股更严重。真的。对，因为其实就不管什么，即便只是一个可能只是一个小伤口，还是要给皮肤科医师看，不要自己当医生啦，严重了你们。因为这观念超级重要的，因为有太多的爸爸妈妈都会把家里的像湿疹这个类固醇药膏拿来擦感染的问题，这个霉菌被养起来，细菌被养起来，超级大片才来找医师，真的是到时候治疗的时间都花很长。今天我们谈到很多反反复复的一些疾病，那当然了，这个万病啊，我们都要找到最根的它的根源，要寻求医师呢，能够在最专业的情况之下呢，将我们这个反反复复的病情呢，能够治疗好，那这大家都能够有一个非常健康的身体。好，谢谢大家，谢谢。别忘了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并按下小铃铛，收看我们最新的影片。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快点选旁边的影片哦。